哈，风从这里开始哈，和上面过来，对不对？对，湿一点，哦，一二和安尼较淡淡哦，有无？有无？有。风色有无？有无？有。哦，风色秋还好，哎，秋跑到旁边来了哈，秋还到这里来哈，嗯，好嘞，中间跑。就是一定要在中间来写，好、哦，好、哦，好到这里来哦，往旁边走，好、哦，风色秋还好。再来呢，云浓晚更清，云，你看哈、哦，嗯，我很重下去哦，有无？有，到这里哈、哦，安尼哈，嗯，这样过来，云浓哈。哦晚到这里来，安尼哈，这样过来，从下往旁边出去，云容哈，晚更清更到这里来，然后呢，从这里到这里来，下来，然后清跑到这里来，这比较宽哦，一二往外再往内跑，啊呢，好，往更清哈、哦嗯，再来呢，这个就再湿一点哈、哦，好，瀑泉落霄汉，瀑，哦，所以湿或者是墨色明显就不一定要字大哈、哦，嗯，字大反而让你的行气会跑掉了哈、哦。嗯哦，瀑泉，那这个泉呢？我们写这个泉啊，哈、哦，这个是米兰宫的泉，好、哦，瀑泉哈、哦，瀑泉落霄汉，落我们就写稍微活泼一点点哈、哦，从这里过来，哦，这样对不对？往内再过来，霄到这里来。哎，这个就不需要中间了吗？要啊。哦，好、哦，汉到这里来，汉，好嘞，往左边，再往下面，然后上去，好嘞，落霄汉。那你有看，好像也偏向左边，但是其实它还是在中间的哈。落霄汉。再来呢，双树皆居林，双树。好，这个霜呢，有稍微跟它有一点点的这个，好像呼应，就是稍微重一点，这样过来，好，这样下来哈、哦，一二，好、哦，霜树，这个树呢，好、啊，我们就这样写吧，哈、哦，然后这个这样写。像从这里由下往上往内出来，双数啊，接了这样过来，这样过来，一二，这样过来，有一点点这样过来，接居到这里来，好，那零呢？干一点点哈、哦，也不是说故意，但是写到这里真的是最后一个字，好、哦，我嗯，好、哦，接居林哈，再来呢，稍微湿了哈，我这边是剑处沾丹其满其上剑处，剑，水给它湿一点啊，剑。好、哦，剑处在这里。好、哦，剑处，沾，担，担心的担，哈、哦，担。一二三，这样过来。好、哦，然后呢？旗上，旗，啊、哦，按这样写哦。这样写、哦、然后到这里来，
这个应该是这样了哈、哦，这样过来接到这里来嘛，这样过来，啊，齐煞，再来呢，清闲密旧阴，清闲哈、哦、清，这样过来，三烧湿，清闲，闲怎么写？来，往一点以后往旁边嘛，从外而内这样过来啊。哦，然后这个弦我们普通都是写木，但是其实应该是，如果依照学术来讲，它是叶的啊。清弦密旧阴，密呢，密好像这个比照一样哈、啊，密，好了哈，一二三这样过来，好，啊这个就是要旧。那就你比较擅长就是这个嘛，所以阿那鬼啊，啊，这个让它稍微往下，哦、啊，啊，几乎都一样了哈，那就好，这样起来好阴，好这个阴呢，给它写什么阴你知道吗？来，这样过来，然后呢，这样过来，哦，王羲之的阴哈，那就阴。再来呢，悠悠桥畔路，悠悠好，悠悠悠这样过来，我胆了哈，悠悠哈，悠悠哦，桥畔路桥到这里来，哦，两竖下来，这样过来，这样过来，然后畔。来来哈，下来，好，下来以后，你可以接到这里来嘛哈，往外，哎，往内进来，桥畔路哈。再来呢，终日少风尘。好，终日中这样过来，往这边带。哦，一点两点，这样过来长一点点哈，安、哦、尼过来。哦，中日，好，这个就稍微照一下哈、哦，少点一点，凹下来，好、哦，我到家哈，到家不会溜，安尼过来，哎，风才对。哦，不要写错了。哦，有一点点，稍微有一点点出入啊、哦。好，沉到这里来，好不？一二三，给它靠近哦。好，不要写太松。好、哦，冬日少风尘。哦，回看窗嘞，哦，感觉就是这个很细，这个很也比较笔画比较没有那么细致。嗯。啊，少风尘。好，再来呢，就是落款，言无证，无证，丘陵归云了、啊。对，丘陵归云。好，无证。好、哦，就是元啊，元朝。有人说无证，有画家嘛？哎，他是个画家。对啊，无证。对啊，丘。归哦，云，丘陵归云哈。再来就是庚子夏，哦，月，嗯，哦。这个我稍微重一点点，好，这样可以了。可以了。哦。这个书。好，这样有一点点的设计感觉，但是可能有一部分还是得检讨了哈。那有一部分有故障，啊，有部分故障啊。先暂停。好，暂停。暂停是两颗的哈。拿给。对，拿给。拿给。
好，风色秋还好，云容晚更清，瀑泉落霄汉，双树皆居林，静处丹其上，清闲觅旧日阴，悠悠桥畔路，终日扫风尘，原无阵秋岭归云，庚子下无起真书。找不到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就会帮你框框。